你搁乱吼，我家己就妨碍公务啦！哎，是骗笑的！你讲你是拍警察哦，该抓起来！学姐，你啦，伊是查某的。查某安怎啊？我惊me too。小姐，这是派出所。好呀，有一个查某讲实在你啦。喂，是我啦，我唔捌伊啦。小雪啊！哦，我想起来，你甲进前奈查者，你走真实哦。我唔是整形，我是进厂维修啦，那不是整形。换靠腰。甲你讲，玲啊，听讲是咧宾馆内底死去的嘛，应该是人去做，应该是谁啊就行了，这一行定了。你是讲啥啦？我比你较水呢。你毋是要唱歌啊？我先去变奏一下。你是要创啥？你冒昧啦？啊！你是起笑哦！我是来报案的呢。我看到迄个变态杀手，你了我创啥啦？最好啦，前几工头家报警讲你要找人，要烧店面啦，我看过录影啦，你伫咧冰岛啦，你是犯罪啦。我哪有冰岛？迄是迄倒当地拍的，我开来遐大清菜杀一个就倒啊！就算你讲的是事实，啊，你来报阮就是爱处理啊，你就是爱做笔录，才说结案嘛。结案你警察代志啦，敢有啥地带啊？你搁乱吼，我家己就妨碍公务啦！啊，是骗笑的！你讲你是拍警察哦，我会使甲你聊哦，我要找律师啦，甲你抓起来！学姐，你啦，伊是查某的。查某安怎啊？我惊me too。小姐，这是派出所。警察后面俩人叫我骂开，叫我手铐骂开。代志啊，匹配叫啦，哪个是你啊？你走啦！这是警察局哦，随便甲清气啊，什么物件？中合。我无犯罪啦，我是在张力，我是在何家栋哦。好呀，有一个查某讲实在你啦。喂，是我啦。恁哪最近拢无来阮遐行行的？我唔捌伊啦，揣出伊啦。你敢讲你无熟悉我？出去啦。我之前咧酒店上班，我帮你探听偌济线索啊。我帮你甲张力破偌济案件，你即摆讲你无熟悉我？你是过桥跳牛帮哦？无良心嘞，小雪啊！哦，我想起来，哇，你甲进前奈查者，你走真实哦。我唔是整形，我是进厂维修啦，那不是整形。换靠腰。哎，长官，你头拄我讲无熟悉我调工了。无啦，你这时仔个伤过头啊，你做伤济，我真正袂出来。开足侪钱的呢。好啦。